关晓彤从小就开始出道了，出道之后她一直演多个剧里面的女儿，也被人们称为国民女儿，而且她在童星里面的发展可以说是非常顺利的。她不仅合作了许多著名的演员，而且还获得了过很多的奖项，但她的顺利发展和她的个人背景是分不开的。首先就是她的爷爷，她的爷爷是北京曲艺协会的主席，凭借这层关系，演艺圈的明星们多少会给她一些面子，而且一些不错的角色也会优先考虑她来演。她的爷爷曾经还获得了牡丹奖终身成就奖，国家领导人曾经也接见过他的爷爷。在2006年的时候，他的爷爷去世了。在他的爷爷的告别仪式上，许多曲艺界有地位的人也都前来送行。他的父亲也是非常优秀的，他的父亲同样也是一名演员，从出道到现在演了非常多的作品，而且在电视剧中也都有很好的演绎。他的父亲和六小龄童的关系也非常好，这也为关晓彤积累了不少的资源和人力。而他的母亲也是演员，之前还演过不少的戏，但是随着孩子的出生，他的妈妈逐渐淡出娱乐圈。虽然关晓彤的资源非常好，家里边的背景也很强大，但是他却不依靠父母，他自己的学习成绩非常的优秀。在上大学的那一年，他以专业成绩第一和文化课成绩第一进入了北影学习，而他也从国民闺女变成了许多人心里的女神和女学霸。